妈，妈，我买药回来了。四个呢？买你生的，又买药的钱啊！都是老跟老子给当年没怕，你那钱啊，还可以给你买点好吃的。爹啊，你咋个说这种话？难道妈妈生病，你就不难过吗？我难过，我也在难过嘞。我难过的是，你妈在我身上有点赔钱货。哎呀，老公啊，你咋说出这种话来啊？姑娘儿子不是一样吗？哎，还有姑娘这样懂事。是啊，爹。虽然我是个姑娘，但是以后我会好好努力上班挣钱，来养你们二老嘞。那是钱不行的养，二天啊，嫁出去还不是个外人？姑娘啊，永远都是姑娘。看到老子，哦，那是饭都吃不消去了。姑娘，你该懂事了，不要跟人爹拌嘴，自己闷头的了，算了。不要怪妈了，妈妈生病她也是不愿意的，你就不要再伤妈妈的心了，她心头啊不难过，病就会好得快点。咋子啊，那菊姑娘你还敢跟我爹追了，你看老子啊今天把嘴巴都给你打烂了。他爹啊，你不要打他了，你这样打姑娘遭不住了。爹啊，你就不要打了，我知道错了，以后不跟你爹追了。这样子还差不多，影响老子心情。老子啊，要给打牌子了。